72岁歌仔戏大师陈美云四日猝逝，今日于板桥殡仪馆举行告别式，一届知名演员包括王金英、小咪、林美香、唐美云和吕雪凤等人全都亲赴现场送别最后一程，而陈美云独生子陈月良也将自己13年前在台东服刑时所写的忏悔文朗诵出来，朗诵到一半更看着母亲的遗照啜泣喊道：“妈，我好想你。”场面哀凄。陈美云的独生子陈月良过去曾是帮派角头大哥，也曾多次进出监狱，不过后来以浪子回头还成功考取监狱辅导志工资格，俗称教化师。小咪、王金英和唐美云表示，在18周前都还有和陈美云一起吃饭，纷纷夸赞她做人豪爽。唐美云更含着眼泪表示，知道陈美云后来生病洗肾，转念一想，或许这样子也算可以摆脱这个坏了的身体。曾和陈美云搭档演出过的歌仔戏演员林美香表示，过去总提醒陈美云要好好休息，但她责任太大，总放不下剧团，哀叹再也不会有和自己这么搭的小生，突然之间走掉，心里好难过。得过金马女配角的吕雪凤从小和陈美云因为卖药团认识，相识至少30年，稍早接受媒体访问时情绪仍非常激动，哭着感叹太洒脱了，等于跟龙哥一样走了就没了。身边有人则提到陈美云曾为了交戏延后自己开刀的时间，尽心尽力为歌仔戏奉献，让人看了相当敬佩和不舍。因为大家拢都足丰富，我是演啊选手，演唱的讲一句，我绝对平常无啥，我实在爱讲话，我就袂用在讲话，我到高中无奈啊，即摆我休咧钱，哦，做事也靠民风，向人归就太医。泉州人风云思乡，我有脾气就酒气，富豪人千金自早原来有决定，来生定婚姻，无疑爹娘错将阮的婚姻颠倒，竞赛拼袂人将所愿，人将。